和平精英呢，在前几天呢也是上线了 EVA 机甲皮肤。这皮肤呢，除了价格昂贵呢，还有一个特点就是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楚月，解开你们所有的疑惑。目前小凯们估计要知道，这个 EVA 皮肤呢可是相当昂贵的，一开一次呢赚120，尤其是隐藏版呢，价格呢可是特别特别昂贵的。这个时候呢，肯定会有很多人说，那么大不了呢就买点现实生活中的东西，好过在游戏里充钱。如果这个想法小凯们呢就点个赞，说一下看上多少人。毕竟呢在游戏里充钱呢可是特别不明智的行为。不过如果这个想法小凯们记得看完这一期视频，那么二话不说，大家一起来看 EVA 的真人版服装秀。视频就到这，你们前小凯们更喜欢和平精英的 EVA 版本呢，还是更喜欢真人版的 EVA 版本呢？不过呢，如果相比之下呢，说实话，和平精英的 EVA 版本呢不够帅，反而真人版的话就特别帅。毕竟呢，没有对比，没有伤害。和平精英的 EVA 呢更像一个蚱蜢，可以说是变异的蚱蜢，跟真人版的 EVA 呢确实是比不了的。当然，你们前小凯们对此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关注楚姐，带你了解事情背后真正的真相。